哎呀，河里好危险！一条大河的正当中有一座沙洲，狮子领着小狮子到沙洲钓鱼。爸爸，咱们钓得着吗？哈哈哈，那还用说，爸爸是草原之王啊！钓几条鱼还不是小菜一碟。爸，你真棒！这时，大猩猩领着小猩猩也来了。爹，你看，谁在那边钓鱼呢？什么？俺可是森林之王啊！钓鱼绝对数第一。爹，你真行！哦，儿子，快看，钓上来一条！太棒了！爸爸钓鱼数第一，数第一！大猩猩和小猩猩听到了狮子父子说的，心里烦躁起来。钓鱼最棒的应该是俺爹呀，这两个家伙真讨厌，在旁边弄得俺心烦意乱。走到那边钓去吧。哦，俺连着钓上来2条了。是啊，俺爹钓鱼不愧数第一。狮子和小狮子听到了大猩猩父子说的，起不打一处来。真烦人！走，咱们到那边钓去吧。那两个家伙看到我草原之王，连个招呼都不打，太不懂礼貌了。哼，就算比钓鱼，谁敢和俺森林之王比？狮子和大猩猩各自领着儿子去了沙洲的两边。狮子刚钓上来1条，大猩猩接着就钓上来2条。小狮子和小猩猩在旁边不停地喊：哎呀，那边又钓上来了！狮子和大猩猩谁也不服输。滴滴答答，天上下起了小雨，可是他们顾不上躲雨。狮子钓上来27条鱼，大猩猩正要把第27条鱼拉上来。这时，小雨变成了倾盆大雨。爸，咱们回家吧。爹，俺们得快走了。可是，不管孩子们怎么催促，狮子和大猩猩都想得第1号再回去。你再等一下，俺再钓2条。他们仍然不收竿。突然，他们发现河水越涨越高，沙洲越来越小，河岸和沙洲之间的石头也被河水淹没了。狮子和大猩猩只好往沙洲高处躲。哗哗哗，哗哗哗，雨越下越大，河水越流越急，沙洲越变越小。爸爸，我们的鱼被冲走了。现在顾不上鱼了，我们自己别被冲走就行。大猩猩和小猩猩的对话和狮子父子一模一样，河水越涨越高，沙洲越变越小，狮子和大猩猩越靠越近。他们抬头瞪着对方。喂，你可别往这儿凑啊！哼，俺正想说你呢。你说什么呢？我可是草原之王啊！我一使劲儿，能一把接住跑过来的大象，你算什么呀？哼，俺大吼一声，一口气就能把跑过来的5匹斑马甩出去。狮子和大猩猩怒目相视。就在这时，他们脚下的沙石一下塌陷到河里。狮子和大猩猩，小狮子和小猩猩只好抱在一起。这时，一根巨大的圆木带着隆隆的响声被水冲了过来。
原木正对着狮子和大猩猩他们。妈呀，救命啊！俺们这下不行了。咚！大原木载着狮子父子和大猩猩父子在河里静静地漂流，他们好像拼命抓住了原木，才安全到了河的下游。嘿嘿，我以为我们玩完了呢。可不是嘛！啊，多亏了你一把接住这根大原木。哪里呀？多亏了你一口气把我们都甩在这根原木上。再见了。哦，后会有期。狮子领着小狮子回到大草原，大猩猩领着小猩猩回到大森林。狮子目送大猩猩父子走后，对小狮子说：不管怎么说，我还是数第一呀。只是那家伙甩斑马的本事真不简单。大猩猩对小猩猩是这么说的：不管怎么说，第一还是俺呢。只是那家伙接大象的本事真不一般。